先来关心是2024台北国际食品展盛大开幕了，嘉县政府呢率领了嘉义19家农产品牌业者来参展，也展出了台湾精品咖啡、苦茶油、花生酱这些优质的农产。而县长翁章良也特地到现场来进行宣传。好，可以看到他是亲切的介绍，开展的第一天，翁章良就前往了展场跟通路商介绍参展的产品，成为了嘉义农产品牌最常代言人，为嘉义馆增添了不少的买气。那么还有很多的这个农民也来到了展场，接触了不同的买家，了解市场的需求，也透过食品展激荡农业创新还有转型的新思路。